嗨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美牛创意食堂，我是主厨威廉。那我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秘制厚切美国肩胛热眼牛冻。那为什么我今天要选择这块美国肩胛热眼牛肉？因为它油花均匀，肉质软嫩，那玉米饲养，无草腥味。那我现在要做的是我的秘制酱汁。那我们首先把洋葱切丁，那苹果它可以发酵牛肉，让牛肉就是更软嫩。那我们就把蒜头切片，那我们把果汁机拿出来，那我们把刚切好的食材把它放进去，放一点点的水跟油，最后把蒜头倒进去，那加入糖、米酒，还有芝麻、黑胡椒、少许的盐巴，那最后我们把酱油倒进去，按摩一下，让它就是可以更入味。那这个我们腌制一个晚上，它风味会更佳。这样子，把肉腌过，那我们先来做配菜。那我们南瓜用鲍鱼刀把它削片，那我们再加醋，然后1:1的糖。那我们现在用第二个配菜水煮蛋。那这个差不多炸至它表面呈金黄色就可以。那我们就是慢慢的搅动它。那我们现在切一些撒在那个饭上面的葱，那我们可以用青葱，也可以用这种猪葱。酱料我们已经把它刮除后，那等它油温差不多起来的时候，那我们就把肉放进去。那我们稍微均匀的摆动，旁边有一点微焦之后，我们就可以翻面了。那我们就起锅前，我们丢一些奶油下去。那我们奶油就是让它吃进去之后，我们就起锅。起锅完，我们让它休息差不多3分钟左右，然后我们就开始把它切片炙烧，这样撒一点点盐跟胡椒，均匀的撒在表面上，厚度差不多是1-2公分左右的厚度。那这个差不多就是5至7分熟。那它这块肉就带油带筋，所以等一下非常会有口感。那我们最后就是盛盘的动作，腌好的南瓜把它放旁边，炙烧好的牛肉，最后我们上面再加上我们刚炸好的溏心蛋，最后我们就撒上我们刚切好的葱花。那我们的秘制厚切美国肩胛热眼牛冻这样就完成了。